我希望你当面当面和你讲好不好？当恁家的面讲好不好？啊啊！江山的歌咧，音调有来无？哇，好感动哦！我会做天顶的爸爸看，代替伊陪伴你，行过未来时间，妈，我爱你。这久无小看，丢完差一条，哈哈。丢。是是是，啊！你今仔日，我看你穿到安尼风尘仆仆，你为倒位来？哦，在地人。在地吼。嘿。在地爱坐火车来无？唔免。坐火车就吃啦啦。是是是，看到你呢，脸上呢充满了一点风霜的故事，今日要来甲大家分享什么内心的过去无？哎，我今仔日要来讲一个我的故事啦，是。五年前。甲阮先生做家庭大工，是嘿，啊，拄啊，阮先生有一年来身体无好，是嘿，啊，拄无做，换我来接落去做家庭大工，是嘿，啊，到即个今年的二月，手来受伤，大休困。哦，啊，你手安怎受伤？车祸。哦，车祸。嗯。做大工无代志，啊去处理车祸，你着怎么处理？你出去要创啥啦？要出去看小鲜咯。啊，要看小。哦，你安尼讲来，把你处罚啦，还是安怎受伤？手怎啊无力去安尼？去做工课要转来，去出车祸的啦。安尼哦，嘿啦。我哩也足爱开玩笑的。啊，即马家庭的这个责任，这个担当，什么人来担呢？我。嘛是讲阮个人。嘿，对。啊，你受伤安尼要哪做呢？休困啊。休困。休困，啊，钱要为倒来？儿子啊。哦，恁儿子哟。对啊。啊，这个囝有足甘心的无？哦，有啊，会使讲一个伊什么？爸爸离病院的时，拢伊是伊照顾，是嘿，甲妹妹顾，安尼吼，啊，我爱做工课啊，有得生活啊，啊，即马愿意去上班来照顾恁全家就对，嘿对，啊，今仔日想要来点希望，什么歌？上个啥？要上个啥？上好，心爱人，心爱人，每个有帮忙你的人，对。以前老公照顾你，后来你照顾一家人，对，现在孩子照顾全家人，对，每一个有感觉的、有感情的，一家人都要感谢啊！对，好了，手作，手作，你讲这么是后生的，负责厝内面的，对，爱娶某未？也未，今年几岁？30，30还袂娶某，为了厝内面，对。咱讲时段啦，要甲讲，要甲事实讲，多谢，这是较过分啦，吼。你要改恁后生讲过什么？伊安尼负责家里面的生计。嗯，伊哦，足有效的啊。无，你要甲娱乐还是加工啊？咪？无，我甲娱乐。当面哦。嘿，我讲若无伊的事，我无法当做家庭大工。但是是你讲，我若无听到啊。你后生什么名？吴奇泽。只用安尼甲叫。阿泽。你叫伊安怎叫？我拢甲叫吴奇泽。吴奇泽，好，阿你我你讲我咧，今日呢借到这台摄影机，你徛起来，啊，就当作恁后生伫遮，啊，你甲伊讲几句话，我甲感谢。来，小蛋，来再讲。OK。对啊。来这。哇，难得的机会呢。你今嘛对电视机讲吴奇泽哈。其实我是妈妈啦吼，啊，我会知你最近咧做工课吼有淡薄仔不如意，嗯哼，吼啊，我希望你一步一卡印，吼落去行。好。老板有讲啥物嘢，你着目屎吞咧干咧，继续向前行。妈妈有法当甲你讲安尼尔。好，我希望你当面和你讲好无？当恁囝面讲好无？哈？啊？江山的歌咧，音调有来无？这就是超级夜总会，希望社会越来越温暖，希望咱的亲情无缺憾。所以今仔日听到伊的故事了，阮一直唔在心下，甲吴奇泽带来，后生伫面头前，妈妈，你要甲伊讲啥，请讲，我妈妈先讲。奇泽，我希望你下校有啥物不如意，吼，莫藏伫心内，顶面若讲啥，你着接受就好啊。
卖安尼回来，我看到呢，足唔甘的。啊，来，那齐哲有什么话对妈妈讲？妈辛苦啊，这段时间非常感谢你一直陪伴在阮身躯边，为着阮细汉的时阵，这么啊认真打拼，饲阮到大汉。爸离开阮啊以后，你也是同款的，认真的做工课，饲阮到大汉。今仔日每晡都过来吃，由我代表阮两个，而且感谢你。未来的时间，阮会甲你，会认真来甲你友好，袂让你安尼这么辛苦。阮会做天顶的爸爸看，代替伊陪伴你，走过未来的时间，妈，我爱你。哇哦！来再抱下来，很久感恩，我再拍一拍过来。哇哦！这个儿子刚刚跪下来，好好好。做妈妈意外的宝贝，好好努力，很难得。啊，你阿伯有女朋友哦？还没，还没有。对，阿伯直接公开征婚一下。对呀，这么孝顺。不是吴生梅阿伯给。哇，两个很适合哎，生梅也很孝顺。那你娶生梅你有意见吗？哦，无呢。但是因母也有意见呐。你边呀嘞？哦，好了，先做朋友了哈。好。哦，我讲咱这社口嘛真正厉害，这个妈祖呢几乎是咱台湾这啊万民百姓。